再看到花莲县消防局八号接获报案，执一支六人登山队伍，11月4号从东埔入山，预计11号下山，而不料一名王姓女山友不慎滑落边坡，脚部受创，无力行走。而消防队除了地面搜救队入山，也联系了空勤总队，在今天一早7点入山支援，成功将受伤的女山友送下山，再由消防队接驳送医治疗。八号传出了有一名女山友在马里加南山不慎滑落边坡，脚部受创的山遇意外事故。获报的花莲县消防局，除了是第一时间集结相关单位搜救人员共6人所组成的地面救援小队入山之外，也同步联系空勤总队进行空中救援。9号清晨7点多，空勤总队直升机起飞前往马里加南山屋，顺利将脚部受伤的王姓女山友吊挂成功，再送至德行运动场，再由救护车接驳送医治疗。于今日上午7时，空勤总队直升机起飞前往马里加南山屋，伤患位置已带，并将伤患吊挂成功。经初步评估患者后，搜救员立即给予救护处置，顺利将伤患吊挂至德兴运动场，由救护车送往花莲慈济医院接受治疗。王姓女山友这一次6人的登山队伍，11月4号从东埔入山，预计11日下山，不料却发生山遇意外事故。花莲县消防局目前也针对了整起山遇事故事件调查厘清，若有违规情事，也将依花莲县登山活动管理自治条例寄出罚则。记者综合报道。